彰化年货大街公益拍卖暨支持店员开发节能减碳宣导活动，为期两天，于1月20日至21日在园林市园林园举办。21日下午，彰化县长王惠美应邀与会，彰化县食品流通商业同业工会陈胜忠理事长等人与会。王惠美感谢大家公司协力，一起来做公益，且宣传节能减碳，朝向永续发展，让彰化更好更进步。过年要搞，要传什么物件？咱今啊来的这个彰化流通的协会，会就伫咱的这个园林园传了一百块八的这个摊位，然后提供给大家好的，我们可以连接的一个东西。同时，他也把今天我们所捐赠的部分，把今天所卖的这个银鱼啊，部分也捐给我们的慈善团体哦。那就是希望说，啊，透过这样，第一个行销他们的产品，第二个也利用这样的一个机会来做更多的公益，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在这边再一次的谢谢陈理事长所带领团队大家的一个用心跟努力，那也在这边祝福我们所有的乡亲龙年都能够行大运，龙年龙健康，龙年好，龙快乐，龙平安，大赚钱。这些产品又可以做公益，我们把这些公益捐给我们彰化县哦有需要的一些公益团体哦，希望大家多买哦，你就可以多做公益。另外我们有一些抽奖活动，你也可以得到很好的奖品。彰化人彰化是新闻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。